欢迎收看本节目，我是主持人小翔。11月30日，张韶涵现身某节目发布会，当天她打扮十分精致，虽然气温寒冷，一旁男艺人都是厚外套层层包裹，但是张韶涵却是吊带短裙配黑丝袜，完全不惧气温寒冷，态度相当敬业。张韶涵当天的造型十分性感，黑色带钻的丝袜尤其抢镜。在媒体镜头中，张韶涵的一双细腿完全就是全场的焦点，纸片身材非常能打。在镜头中能够清楚地看到张韶涵穿着丝袜的小腿甚至比一旁吴彦斌的胳膊还细，用皮包骨来形容一点都不夸张。舞台上所有人在张韶涵的衬托下都显得十分壮实。当天张韶涵的照片中，我们看到她双腿瘦得完全并不拢，大腿缝隙相当的明显，想要够瘦到她这种程度也不是一件容易的事。虽然已经出道17年了，但是张韶涵的体重从来都没有超过78斤，在身材管理这一方面，张韶涵真的是娱乐圈的楷模。2年前，张韶涵曾晒出一组健身照，虽然体重不足80斤，但是她却练出了一身肌肉，身材相当的紧实，并不仅仅是干瘦而已。张韶涵作为华语乐坛小天后，在娱乐圈发展这么多年，却从来没有长胖过，她的自律实在令大家佩服。38岁的张韶涵进军内地综艺界后，能发展得这么好，除了歌唱实力强，在外形上也的确圈粉了不少网友。今天的节目就到这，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欢迎点击订阅收藏不迷路。